今天的空间呢非常的宽敞，那整体的风格呢还是我们玫瑰设计师所擅长的一个非常时尚简约的风格。是的，我们今天这位屋主呢其实是一对即将结婚的年轻夫妻、嗯、那在格局上其实是很标准的三房两厅、嗯、那我们没有动到原有的一个格局哦。可是我记得玫瑰设计师我有看过你画的 3D 图，哎，我觉得你的 3D 图很厉害，它相似度非常高。可是我有个问题，我相信各位观众朋友应该很想知道，多画一张 3D 图要不要再加钱呢？那我们在透视图上面其实我们并没有特别在收费、哦、那这样子呢我们可以快速的跟客人取得一个未来空间的一个共识。那其实我们今天这个空间呢，我们的玄关是没有玄关主墙，它是一个开放空间，一进来就是一个大区域、嗯、所以我们可以在入口的地方我们帮他规划了一个玄关主墙、哦、那这样也挡掉了一个穿堂煞的一个问题、嗯哦、那利用麒麟地的一个空间我们帮他规划了一个储藏室、嗯、那在这储藏室的一个三面墙的表现、嗯、我们在入口我们就看到了我们的立体砖、哦、那在储藏室的一个进出口我们就利用耐脏耐磨好使用的一个木皮来帮他做表现、嗯，另外一面的一个材质我们就帮他用了进口瓷砖、嗯、不过玫瑰姐你刚才有讲嘛，说整个格局是没有什么跟动的，但是在这个餐桌的旁边有一个多功能的一个空间呢。屋主是一对即将结婚的年轻夫妻嘛、嗯、很快的我们就会有新的成员加入、哦、那我们今天的屋主他也很在意将来一个亲子活动的一个区域，所以我就帮他特别规划了一区是将来全家可以陪伴小朋友在那边玩积木啦、哦、堆乐高的一个活动空间，是一个很可爱的空间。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走到主卧，主卧是一个非常温暖的灰色调。那其实我们今天主卧室的床头位置是刚好在房门口一入口的地方、嗯、所以我们帮他刻意做出了一个屏风、嗯哦、那其实从 3D 图啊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在门后的地方我们还帮他安排了一个端景柜、嗯哦、是，而且听说屋主对于这个完工之后他们非常满意哦。啊，是的，那其实我们今天这个屋主呢他不是第一次装修，他已经有很多次的一个装修经验了、嗯、那他这一次他就非常开心，他觉得说他非常的轻松、嗯哦、在 3D 图上他就已经看到他未来房子的一个样貌、哦、那我们也很有效率的帮他完成整个装修的一个需求。想欣赏更多陈玫瑰设计师的作品请上幸福空间网站搜寻。